暗恋是痛苦的，明明喜欢一个人就是人的本性，喜欢而不能去正面的追求，这是人生最痛苦的事。为了减少痛苦，走向正规恋爱状态，你需要撩妹套路的帮助。只有去撩女生，才能跟女生有更多的接触，才有机会把暗恋转变为恋爱。有些男生暗恋一个女生，几年都没有机会跟喜欢的女生说上一句话，聊一句天，明明心里是喜欢她的，但因为把对她的喜欢深埋心底，不敢直言，以至于没有机会跟她恋爱，让人大跌眼镜。而有些男生，他们不会去暗恋女生，而是用撩妹套路去撩她，激起女生内心的情绪，女生一旦有了情绪，她就会和你有故事发生，这就说明撩妹套路的作用。所以你的暗恋病，只有撩妹套路可以救治，与其暗恋到底，不如撩妹套路去追求。老司机每天都有粉丝发聊天记录给我看，什么都有，有很多兄弟一天到晚问女生，你吃了吗？睡了吗？在干嘛？老司机这里给大家一句忠告，宁可错过一次和女生聊天的机会，也不要在没有准备聊天话题的情况下去和女生尬聊，这是一个追女生的误区。想要学习更多恋爱追女生聊天搭讪技巧，关注公众号追女生方法，你有问题来找我，做你的铁心情感导师。没有女朋友的，大家自行评论区找吧，凑一天情侣，据说点赞评论转发的都脱单了。